上节课讲的是这个多轨下的效果器，是吧？那么这节课讲什么呢？讲一下这个多轨下的这个效果器机架啊。就说咱们在单轨上不是能使用很多主控机架嘛，对不对？还记不记得？哎，咱们在单轨上面，比如说这个上面，咱们可以在效果里面使用主控机架。主控机架里面你可以放一些这些效果，哎，你调好了之后一确定就 OK 了，对吧？那么在多轨这个的时候呢，也能加一些效果器。那么在哪儿呢？哎，你可以注意到在这个单轨的这个旁边，这个是基本模式，对吧？后边是效果器模式。哎，你可以加一些效果器，加什么效果器呢？哎，首先呢，咱们可以加一个什么效果器？那咱们先听一下这个原始效果，好吧？那么这非常简单是吧？那么实际上咱们在这个效果器里面，就是声音太大是吧？声音太大，如果咱们把它的音量调低，其实有这么几种方法，一种是调节音轨的音量，对吧？还有一种呢，在这个里边右键它设置它的剪辑属性，调节剪辑属性的音量，对吧？还有什么办法呢？哎，那就是在这个效果器里面了。哎，效果器里面咱们不但能调音量，还能调什么？哎，首先把这个音量调下来，振幅。啊，真空管限压器，啊，把它这个音量往下调一些，调多少呢？降低14个，好吧，降低14个。然后呢，哎，好，加了一个效果器。当然，咱们还可以再加效果器。怎么再加效果器？这没有了怎么办？往下拉一下，哎，看到吧？哎，这又出来一个，那么可以再加一效果器。再加什么效果器呢？哎，再加一个这个，比如说给它加一个什么呢？给它加一滤波吧，啊，给它加一个这个图示滤波啊，然后把这个选成什么呢？选成这个吉他啊，把这个左右调一下，这基本就这样，哎，把这个中间这块降一下，好，就给它加一效果器。那么底下这个呢是人的声音，上面是音乐的声音，底下这是人的声音，人的声音也可以加一些效果器。人的声音太小了怎么办？加一个什么效果器？加一个这个振幅啊，这个放大效果器，放大多少呢？放大3分贝就可以，放大6分贝吧。啊，再给它加一个效果器，加一个什么效果器？哎，还是看不见，还得往下拉一点。哎，再给它加一个什么效果器呢？哎，加一个什么效果器呢？加一个混响效果器啊，房间混响啊，好，加一个房间混响 ，room 啊，这个是 vocal reverb， 就是说人声的混响。然后呢，咱们再听一下这个效果，综合的效果是吧？声音还是很大。哎，那么这个音乐还是很大，怎么办？调这个真空管限压器它的效果，双击它进来了之后还得往下压，是吧？或者我不用它了，我用一个其他的这个限压类的，用什么呢？用这个硬性限制吧，硬性限制把它降一点，强制的降到这儿来。好，然后咱们再听一下，这声音是不是很明显一下降下来了？好，那么实际上，如果说我要调一些这个具体的这个属性，比如说混响，我想把它这个加强一点，怎么办？我把它湿的声音加强一点，把它再往上一点，把它湿的声音再加强一点，这样它是不是就加强了？哎，我双击这个效果器就可以
改变这个效果器的参数，对吧？那么这块有开关，如果我说把这个图示均衡器删掉，这样就删掉了，然后咱们再动态的听效果。如果我要把效果器做的很明显，比如说这图示效果器，我想把这个高频的整个减掉，是吧？整个减掉，然后就留中低频的，然后呢，把这个混响把它我看一下它的属性，把它混响这个明显的调的特别明显。那么现在的效果器就是这个伴奏音乐它是完全的没有高音部分，然后这个混响也非常的强烈，咱们听一下，咚咚咚咚。是不是很明显？举头望明月，低头思故乡。好，那么这块还有一些开关，比如说这块的开关，这个当然你可以把这个音轨给冻结了，你给它冻上了，就不让它再动了，是吧？如果不动的话，还可以调节。那么这块有一些开关，这底下的开关是决定效果器是否启用，上面的开关是决定这个整个效果器机架是否使用，而这个 mute 呢是决定整个音轨是否使用。这是这个样子。那么这有什么好处呢？因为咱们切回到这个单轨模式，如果是单轨模式，咱们用了主控机架的话，不管怎么着，你最后只要一确定，你看它这波形。它这波形肯定变化了，对吧？那么这就不是咱们所希望的结果，就是破坏了原始音频。要么你另存一个这个文件，是吧？否则的话，你存在原始文件上就把原始文件破坏了。那么多轨这有什么好处呢？它从始至终它有没有破坏原始音频啊？从始至终没有破坏原始音频，都是在原始音频的基础上加这种主控机架，给每一个音轨加个主控机架，最后统一听效果，非常好的一种方式。好，这次呢咱们讲的是这个多轨上的主控机架。那么下一次呢，咱们讲讲无中总线。好，无中总线和 MIDI 的基本情况。谢谢大家，再见。